吃完你这个。أنا أتى السلام عليكم. 给你我平平淡淡的等待和守候，轰轰烈烈的渴望和他都是这个嘛对的，好大一个没这啥都是这和忧愁，给你我微不足道所有的所有。哎呀，人家光靠。今天呢，就是给阿谢家里拉个线。老板，你这4平方这个线多少钱？这个是我买的，这280嘛。那么天天没给的。天天给。只吃这个啊。天天那么多是块钱。那多少都是200哈，那有2块钱。2块了。这个是打4平方了。那是你妈这个200的啊，是给200的，200的啊。是给200的。我是2个的话，500。对。那谢谢。拿给200。这个。我的爱车又来了。给你承受，你给我迁就，也不会就这样白了头。阿子来了，阿爸30块嘛。钱能够钱这多少？那就家里是钱嘛，不还你妈的。钱呢？家里这是可的，家里是很很。这20分就是去见过那个嘛，管给还价还少。我给他分的，我这里都给他分的。咱们看吧。这不2给他分。这等下你们拿车走嘛。什么便宜的，这出面你看这280的价，你到开车还得你哪里要？我这开车还得在你那刚喝不喝过呗？喝。学生跟还得在那里，两件就你打多了呗。就4家。请给挂给进去嘛，请给挂这就咱们的话嘛。家人们也慢慢给后人的家人们就把我们平安顺道就成就了吧。给我你带着微笑的嘴角和眼眸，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How police? This why? Yes, why? Who say this? 给你我微不足道2根，4个点。今天特别高兴啊，咱们就是别当真的建立公司的工作人员来到在肯亚家，给他们就是免费换件。因为大家就是为了他们的安全隐患，工作人员也是特别周到，想的来了之后把该拆的该换的都给他们换一下，让阿谢让他的爸爸妈妈在肯亚一家人过一个温暖的冬天。感谢老板，这是我们正常补助工资。谢谢。主要谢谢谢谢你们给这个家庭给他们这个从老远给他们这个带来了这个儿媳妇，咱们积日善为感谢你们，尤其感谢你。应该的，老哥。好。飘点人间传来好听的恋曲，不用太久就能走到
目的地。这是双刀对峙了，这是人家人家这个量，是是啊，是，人家人家开始是啊，你们啊，疼着，我这个女子是被疼着。不追不赶，我接着找啊，我接着。不着年华，没行了，这那个小你给我加进去个，这个他们那打的打过去嘛？你这工作，都是一个你这粉丝，你这个什么，一个支持你这人，所以支持他的人。这健身场嘛，大家一块当人面的。现在可掉了过量了。日落之前，血影冷在小河里。这是哪人？啊？就是一个他怎么样？奇怪，很满意。不行，这不是真的。妈一弄这个他们你出来你整个粉也好，完个开水也好，家这么大比较嘛。我这只是打个架步。我们在开满花的你娃的。老师，儿子我饭都吃了没有？光是看个吃。你妈妈都培训呗。光那人家该吃的呗。妈妈培训了。人家都培训了。俺爸高兴了。人家都培训。人家是什么？我还不认识。爱何惧？这句那个呗。般的一天，你也想我吗？不追不赶，慢走回家。就这样虚度着年华，没牵挂。只晚风轻拂着脸颊。这是完美的一天。咱们做点什么吧？安全是，但对呢。我可以不那么无法，就这样虚度着年华。这啥都赶紧往进去了。咋去过去了？这个找球是正常的，找不球的给这个项目多合着。总有一天，我们会找到。我见女孩子吃不爽。歌唱吃的。歌唱吃的。就估计咋的去过去。忙的哪天呢？这房子这出现也没用啊，慢慢发展出来。这房子给学这是学俺们这个昆池能拉上，这怎么又安全。中国人对那不出来，我在家知道没眼大的时候没家。就是些可操作这肯定没意思。你说俺些吧，就俺害怕。没眼大的。没眼大的，这我们不是只会热嘛的。这个是。到这样看这个算是。这个抓紧可能是把打出打球回来。这个线通过这个线，基本上是可以走不球。就是打球回来，当上课监控没用这个口。对，都是过这个。但是你看，现在这个线要换后了，通过人家你看这个马虎赛平台那个帮助的，一个这个新线没了得了，一个后线一个换后了。现在你这个监人这运这时候，你这个24小时一个。他注意些这个这样，虽然是这个说的这个安全是要注意，或者说有这个插座，这个插座，像拔或者这个受到这个尽可能是这个这样自这种不受到这尽可能保护反正主要我这茶喝个。喝个茶。那些现吃。他喝个什么？他喝个。这好。这个拿这个他们喝个这个。身体健康，
迎风而起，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棂。听到这儿，你就别担心。其实我过得还可以。喂，你这很难。阿爸捡来了，捡来了，是把整床来了。我的梦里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